承认你是主。一起来敬拜他。耶稣是主，耶稣是主，恳求圣灵指教我。耶稣基督是主，耶稣是主，耶稣是主，耶稣是主，恳求圣灵指教我。耶稣基督是主。在主面前安静，来仰望他，单单的把你的情感、意志、思想集中在他的身上。他是万王之王，万主之主。他拯救我们脱离一切的罪恶，释放我们进到自由里面。他是耶稣。我们再次来敬拜耶稣，以你圣名。耶稣以你生命，我们敬拜，跪下在你面前来敬拜。耶稣以你生命，我们敬拜，也承认你是主。耶稣是主，耶稣是主，恳求圣灵指教我。耶稣基督是主，耶稣是主，耶稣是主，恳求圣灵指教我。耶稣基督是主，耶稣是主，耶稣是主，恳求圣灵指教我。耶稣基督是主，恳求圣灵指教我。耶稣基督是主，恳求圣灵指教我。耶稣基督是主。主来指教我们，圣灵对我们的心说话。主啊，今天让我们更深的认识你，让我们今天完全以耶稣为我们的中心，高举耶稣，荣耀耶稣，活得像耶稣，与我们同在，将一切颂赞荣耀归给你。耶稣，我们爱你，奉耶稣基督的名，阿们。愿上帝祝福你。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敬拜主。我们的主配得我们所有的敬拜，他是耶稣，所以预备好你的心，将你的颂赞荣耀归给他，敬拜他。耶稣以你生命，我们敬拜，跪下在你面前来敬拜。耶稣以你生命，我们敬拜，也承认你是主。耶稣以你生命，我们敬拜，
跪下在你面前来敬拜。耶稣以你生命，我们敬拜，也承认你是主。我们从头再来敬拜他。耶稣以你生命，我们敬拜，跪下在你面前来敬拜。我好像听到线上所有在网络参加我们所有直播的敬拜、一起敬拜的这些弟兄姐妹的声音，它又让我们相聚在主里。无论呢，我们现在人身在何处，我们都在主的爱里面。这个时候，我要邀请弟兄姐妹们，线上的所有的弟兄姐妹们，我们要来一起为着世界、为台湾武汉肺炎疫情来祷告。我们有看见世界最新的统计，目前已经有1.6亿人感染肺炎，有332万人来死亡，而最严重的国家美国、印度。我们恳求神赦免怜悯，也恳求主能够阻止这个疫情的持续扩大，特别保守所有在最前线的这些医疗人员不受病毒、病菌的感染。那么已经感染的，也恳求主保守他们能够得着好的医治，特别也为我们台湾在这2天这么严重的疫情的一个情势之下，因为不明的感染个案已经来到了3级的警戒。台南也进入了准3级的一个警戒状态，我们每个人都要来遵守政府的一个防疫规定，我们也恳求上主赐下所有的官员有属天的智慧来治理我们的国家，全民可以同心合一的来配合这次的疫情的防治，我们共同的来度过这次的疫情危机，恳求主怜悯，我们一同开口来为着世界、为着台湾的肺炎疫情来开口祷告。COVID-19 病毒还在全世界危害人类的生命，疫情也没有得到完全的控制，很多人陷落在惊恐和不安当中。恳求天父你施怜悯医治，保守受感染者，还有目前在医疗照顾的那些被管制的人民们，祝福保守每一位我们第一线的医疗人员，使他们有好的体力、好的力气。恳求主恩待每一个国家的领袖，让他们排除彼此的偏见，愿意共享分享资源，维护全世界人类的生命健康和财富。特别为着我们台湾来祈祷，恳求主怜悯属下的属天的智慧，让我们的所有官员及防疫人员能做出正确的防御的策略，让我们国家在这次疫病当中得到完全的救治。我们的政府和地方政府都能彼此尊重，人民也能配合政府的政策，我们同心来对抗这次的疫病。在你的面前，我们将祷告，乃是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们。接着邀请弟兄姐妹，我们为着台湾的水资源的欠缺来祷告。我们感谢神，在2个礼拜前，台湾有降下雨水，不过这面临这么大的一个旱象，这些水并没有办法立即的来解除我们的欠水危机。恳求主继续施恩待台湾这块岛屿，让恩典的雨水快快的降临，降落在我们缺水的中南部大水库里。我们同心为着这个月的梅雨季节，能够有充分的雨量来祷告。我们一起开口，同心为台湾的欠水的问题来祷告。亲爱的主上帝，你是全能的主宰，创造宇宙万物，大
大自然的运行变化也都是你所掌管的。你知道并且关心我们人类的欠缺和需要，并愿意听我们的祷告。谢谢你这样眷顾我们。这时候，我们要为着台湾目前缺血的严重情况来做祷告，恳求你怜悯我们的欠缺，能够降下充足的雨雪，让我们不至于在生活上与经济上遇到种种的不方便和损失，并且能够维持我们正常的生活与生产。亲爱的主上帝，我们人类也必须为着气候的变化负起很大的责任，因为我们没有好好的管理你所创造美好的世界，因为我们过度的开发、资源的浪费，破坏了环境和生态的平衡，导致大自然的反复。亲爱的上帝，我们再次恳求你赦免我们的过犯，让我们能够在这次的困境当中跟欠缺当中，好好的思考，做出反省，珍惜你所赏赐的资源，并且负责任好好管理这块美丽的土地，让在这块土地上的百姓能够长久平安、欢喜生活的在这里。主啊，恳求你用大人、全人的手来保守带领我们，让我们再次经历你够用的恩典，临到我们这块土地上。我们在这恳求、祷告，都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最后，我们要为着今天早上的整个网络线上的主日敬拜，还有我们所有的服事同工来祷告。因为台湾已经进入疫情的第3期的警戒，从这礼拜开始，我们的敬拜全部都是由网络线上来直播。恳求主的圣灵保守整个礼拜从头到尾的顺序的一个进行，也保守我们所有服事同仁的服事。我们一同开口，为今天主日的祷告、敬拜、聚会来祷告。知道你是我们的诗歌，你是我们的拯救，你是我们患难中随时的帮助。虽然现在疫情有比较升温，但我们知道，我们无论顺境或逆境，我们都可以靠主来得胜。我们都要欢喜来感谢、敬拜、赞美你。虽然我们现在暂时无法所有的弟兄姐妹聚集在礼拜堂里面来敬拜你，但我们知道主你是无所不在的，你充满在万物当中。我们无论在家里，无论在教堂，我们都可以用我们的心灵跟诚实来敬拜你。我们求主你带领我们，让我们以谦卑的心，以感恩的心来亲近你，让我们用我们的祷告来成为馨香的祭献到你的面前。求主你也悦纳我们今天所有的敬拜，愿你能够伸出你的大能的双手，扶持我们，带领我们今天所有的服事的同工，让我们知道我们无论做什么都要从心里做，像是为主做的，不是为人做的。我们能够甘心的侍奉，不只是服侍人，更是来服侍主。求主你帮助我们，加添在我们每个同工的身上，也愿主你赏赐我们一颗清洁的心，能够谦卑的来到你的面前，欢欢喜喜的要领受你的教导。透过夏牧师，透过牧师，甚至透过网络的一个所有全国的牧者，能够让所有的追求你的人、寻求主你的人，所有的信徒、所有众圣徒，都愿意将我们的烦恼、我们的劳苦交托在主面前，来到主的面前，来仰望主，寻求主，渴慕主。求主你透过今天的网络的一个敬拜的过程，让我们每个弟兄姐妹来到专心致意的，即使在家里，我们也能够全心全意全力来敬拜主，不被我们周边，特别是在家里敬拜你的人，不被身边的家庭里面的琐事给烦恼给干扰了，能够全心的来敬拜你。让我们可以靠着主，靠着敬拜你，
靠着感谢来领受上帝国的平安跟喜乐，来得着那平静跟安稳，使我们胜过疫情的惊恐，使我们胜过一切的缺乏，胜过一切的痛苦跟软弱。因为我们知道，在敬拜的时候，我们就有主的同在，有主的帮助来加添我们，使我们知道，在患难中，我们也是要欢欢喜喜的。在我们指望中，我们有着那盼望，知道我们靠着彼此的努力，彼此的这个谨慎，不断的祷告，我们就可以胜过这难关。因为我们知道，在患难中能生出忍耐，这忍耐就生出老练，老练就生盼望，盼望就不致羞愧。我们要靠主，能得着那全然的平静与安稳。感谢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们。感谢圣灵，感谢耶稣，在神圣的主日聚集我们儿女在一起，在网络线上，这是何等美好！邀请我们线上所有的弟兄姐妹，你也站起来，和我们一同来领受主，因为主是蛮有能力的主，我们的盼望就在耶稣基督里。我的盼望就在耶稣基督里，在你里面满有平安，生命泉源就在耶稣基督里，有主在我里面活着，我宣告在我里面的比世上一切更有能力，我不属这世界，我高举耶稣的名，我宣告在我里面有活水涌流，满有能力，有主在我路里面活着，我勇敢站立，我的盼望，我的盼望就在耶稣基督里，在你里面满有平安，生命泉源就在耶稣基督里，有主在我里面活着，我宣告在我里面的比世上一切更有能力，我不属这世界，我高举耶稣的名，我宣告在我里面有活水涌流，满有能力，有主住在我里面活着，我勇敢站立，有主在我里面，有主在我里面，没有惧怕能战胜仇敌，有主在我里面，没有惧怕还得胜有余，有主在我里面，没有惧怕能战胜仇敌，有主在我里面，没有惧怕还得胜有余，我宣告在我里面的比世上一切更有能力，我不属这世界，我高举耶稣的名，我宣告在我里面有活水涌流，满有能力，有耶稣在我里面活着，我勇敢站立，宣告在我里面的比世上一切更有能力，我不属这世界，我高举耶稣的名，我宣告在我里面有活水涌流，满有能力，有耶稣在我里面活着，我勇敢站立，有耶稣在我里面，有耶稣在我里面活着，我勇敢站立，将一切荣耀赞美归给我们的主。是的，哈利路亚，感谢赞美主，因为主的爱在我们当中，让我们可以勇敢的站立。哈利路亚，哈利路亚，哈利
荣耀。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这里有荣耀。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这里有一直永流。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这里有光明自由。敬拜声音如柔水涌流，我的主你在这里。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这里有荣耀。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这里有一直永流。哈利路亚，哈利路亚，这里有光明自由。敬拜声音如洪水涌流，有我的主你在这里。你是居住的我和你，昔在今在永在的主。你是敬拜你的神欢呼，羔羊被高举。你是第一主，力量照下，我站在你的荣美，圣洁公义主，力量承袭，昔在今在永在的君王。你是公义主，你是公义主，独好的，昔在今在永在的主，全心敬拜你的神欢呼，羔羊被高举，公义的日头如亮照下，我站在你的荣美，圣洁公义主，力量承袭，昔在今在永在的君，昔在今在永在的君王。哈利路亚！将一切赞美归给我们的主，感谢主。在疫情当下，我们仍然有这样子的机会，透过网络，我们能够一起在他的当中，在主的爱当中，在圣灵的当中，我们一同聚集敬拜主。我们欢迎你的圣灵降临在所有电视机前面、网络上面的弟兄姐妹，你也降临在我们所有人的心中，因为我们知道你是我们一切生命当中的主宰。即便面临到多大的灾难，多大我们所不能够承担的灾难，但是主，在你没有难成的事，你将赐下平安，与我们一个人同在。圣灵君王，我们欢迎你的降临。宇宙的中心，耶稣，世界的中心，耶稣，万物都给予你，属于你，归于你，你是荣耀君王，我们欢迎君王降临，渴望看见你的彰显，务求你来翻转，震动这土地，复兴我们圣洁的热情，我们欢迎君王降临，同心高举你圣洁的名，呼求天堂打开，春雨不停息，我们呼喊欢迎君王降临。我们要张口，大大张口，大大充满，恩膏如雨，浇灌着地，眼未看见，耳未听见，渴慕更多，看见你的容颜，大大张口，大
显，呼求你来翻转，震动这土地，复兴我们圣洁的热情。我们欢迎君王降临，同心高举你圣洁的名，呼求天窗大开，君雨不停息。我们呼唤，欢迎君王降，再次我们欢迎，我们欢迎君王降临，渴望看见你的彰显，呼求你来翻转，震动这土地，复兴我们圣洁的热情。我们欢迎君王降临，同心高举你圣洁的名，呼求天窗大开，君雨不停息。我们呼喊，欢迎君王降，呼求天窗，呼求天窗大开，君雨不停息。我们呼喊，欢迎君王降临。亲爱的父神，感谢你，在这个疫情严峻的时候，我们仍然在这里设立祭坛来敬拜你。愿神的荣耀充满在我们当中，以及在网络所有的弟兄姐妹身上。感谢主，这是一个荣耀的敬拜，因为主看重我们的内心，我们用内心敬拜，虔诚的敬拜，神的感动就在我们当中。主啊，愿今天的敬拜一切荣耀都归给你。每一个弟兄姐妹，无论在现场在线上，我们都得神美好的启示。我们这个时候要学习主耶稣教导我们的祷告文，一起来祷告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柄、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我们请坐。谢谢我们的所有的敬拜团以及同工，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这个时候，牧师要在开始我们继续我们的程序之前做一个简单的报告。我们从这个礼拜开始呢，我们就直接来举行线上的敬拜。现场除了敬拜团队跟影音同工之外，弟兄姐妹都在网络上跟我们一起同心敬拜。那我们期待我们的信心，是因为神在每一个奉主的名聚集的。也说，只要2、3个人奉主的名聚集，主就在我们当中。所以神的恩典在你的家，在任何一处全心敬拜的弟兄姐妹身上。所以我们今天的整个礼拜程序就按照我们平常实体礼拜的流程来进行。各位弟兄姐妹在家里面，你就一起跟我们同心敬拜。我们把时间来交给我们的诗会，谢谢。读，突然间，上主使风刮起，成群的鹌鹑从海上飞来，离地面只1公尺高。它们停在营地和四周，到处都是，东西南北，绵延好几公里。
人民整天整夜都在捕抓鹌鹑，第二天也整天在捕抓，每人至少抓到1000公斤。他们把鹌鹑摊在营地四周晒干。至于你们，既然上帝的灵住在你们里面，你们的生活就不受本性的支配，只受圣灵的管束。没有基督的灵的人，就不属于基督。献诗，我们今天是用影音的方式来献诗。
如风如火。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感谢主，我们虽然在这个疫情的严峻之下，我们今天实施了网络的线上礼拜，但是神的恩典跟我们同在，因为我们知道，无论是在圣殿，或是在你的家中，只要奉主的名聚集，神的恩典就在我们当中，就好像我们遍地足坛一样。我们再过下个礼拜就是圣灵降临节，牧师希望借着这一个礼拜跟下个礼拜一起来分享这个主题跟圣灵有关，因为我们知道在21世纪是圣灵的世纪，那我们怎么样去认识圣灵、承认圣灵、接受圣灵，是我们教会事工以及个人灵命非常重要的一部分。刚刚我们借着哲龙执事带领我们2段经文，我们等一下会来复习。我们再看到圣灵在我们当中所做的工非常的明显。21世纪是圣灵动工的大世纪，我们承认圣灵、接受圣灵、欢迎圣灵。我们希望在借着这个圣灵降临节的节期一起来学习。我们知道圣经当中有许多记载圣灵显现的这样的一个经文，但今天我们要一起学习2段经文所展现的，对我们基督徒、对我们信仰上有非常明显的一个启示的。第一个部分是记载在民数记11章31节，刚才我们读的经文里面，他说：“上主使风刮起，上主使风刮起。”这个风感觉上也是一般的风，但是从圣灵的角度，是他特别激起了一阵风。这个风要做什么才重要？这个风能够做什么？以色列百姓在出埃及的时候，因为缺乏足够的食物，对上帝常常抱怨，甚至怀念在埃及的日子。所以呢，常常在出埃及的过程当中，很像上帝咱们送在旷野的学校，一起在信仰上做挣扎，一起学习。在那个时刻，圣灵就开始工作了。我们看到圣经里面记载说，摩西选了70个长老，圣经这样说，上帝的灵就停在他们身上，就会受感动说话。原来圣灵不只是在新约时代耶，上帝的灵老早就在他创造天地万物的时候就一起做工了。所以呢，在这边我们看到一段话，上帝的灵来显示异象。他说：“突然间，上主使风刮起，成群的鹌鹑从海上飞来。”鹌鹑，我们常常听到这个名字，但是实体的，我们可能在动物园或是特别的地方才看得到。那鹌鹑呢，它的蛋跟肉的营养非常价值很高，所以有人把它称呼叫做什么动物的人参呐，哈，就把它觉得这个肉哈对身体的健康很有帮助。所以专家在研究说，鹌鹑的肉除了肉质鲜嫩，还具有低热量、低胆固醇这方面现代人最需要的部分哈。所以上帝的灵显示的时候，就说有风从耶和华出，将鹌鹑从海里吹来，坠落在营边，就是刚刚我们读的这段经文。我再把它完整读一次，让你了解说，这个鹌鹑在上帝的安排之下，竟然乖乖的都聚集在以色列百姓的营地四周围哈。他说：“突然间，上主使风刮起，成群的鹌鹑从海上飞来，离地面只1公尺高。”换句话说，这些很会飞的鹌鹑的鸟，它不会飞得很高，在树上或是在山上或石头上，就是到你的腰部左右，成人的腰部跟胸部这个地方。所以他们就停在营地和四周，到处都是，而且是东西南北绵延好几公里，看来就是一大片就是因为鹌鹑是灰色的嘛，一大片灰色都把所有的土地都遮满了。
32节说，人民整天整夜都在捕捉鹌鹑，第二天也整天在捕捉。换句话说，大家在野地里面已经好久没有吃到肉了哈。看到那么多，哇，就是尽情的抓吧，尽情的捕捉。那这鹌鹑好像乖乖的，圣灵叫他说：“你不要走，让大家来抓。”你看，一个人抓1000公斤，那不得了嘞，不知道多大的什么容器来把它装起来。而且呢，他们把这些鹌鹑的肉知道不可能吃完嘛，所以就摊在营地四周晒干。这是一段非常有趣的记载，但这个记载其实对我们有很大的一个启发。这个就是鹌鹑哈，看起来很像小鸡一样，小鸡还没有长出那个彩色的羽毛那一种哈这是鹌鹑哈。那鹌鹑也有人把它养来当，好像像那个养鸡场一样哈，把它养起来。那可能我们台湾比较少见到。那这个显示怎么样呢？以色列人没有东西吃，上帝尽管可以用多种方法，但是我们看到特别提起说有风刮起，这在显示说圣灵在借着大自然的一个现象来表现出他的大能。所以上主的灵临到的时候，连物质这个东西的食物，上帝也透过神迹来赏赐，而且让以色列百姓看到满山满谷的鹌鹑。虽然这段经文在记载说，这个百姓呢享受了这个一顿鹌鹑大餐以后，因为他们悖逆，他们对上帝怀疑争辩，所以曾经对他们处了惩罚。不过我们都可以看到，整个过程当中，既然上帝应许要他们能够从埃及平安出来，他就要为他们负责。虽然后来因为犯罪，这一群百姓没有办法进到迦南地，但是整个过程当中都显示神一个细心、贴心、爱，让他们在旷野当中享受了这一个鹌鹑的这个食物这样子。这个让我们联想到在圣经里面，主耶稣他用5饼2鱼来行神迹，给5000人吃饱。看起来是不同的场景、不同的时间，但是我们可以体会到说，神在动工的时候往往超出我们人能够想象的，他就让它实现了，让它呈现了。那今天这个主题，我们说迎接圣灵降临节，我们是不是一起来思考说，在圣经里面所记载，在我们今天所学的经文里面，圣灵动工的2种显现的模式了我们说如风如火，就是在圣经里面我们自己人的肉眼、人的体感就感觉出来的。第一段是刚刚我们看到的有风吹来嘛。那第二段也类似在使徒行传2章2节，他说从天上有声响下来，有声响，然后像一阵大风吹过。这段经文我们可以看一下经文的内容。他说五旬节那一天，信徒都聚集在一个地方，忽然有声音从天上下来，仿佛一阵大风刮过的声音，充满了他们坐着的整个屋子。这一群信徒聚集在一起，看来是一个非常习惯性的聚集的聚会，但是圣灵造访就不一样了。他说有声音从天上下来，仿佛一阵大风吹过，而且充满了他们坐着的整个屋子。而且不只是大风又有火，他们又看见形状像火焰的舌头，火的舌头在闪烁，散开降落在每一个人身上，然后他们都被圣灵所充满，照着圣灵所示的才能，开始说起别国的语言这个是我们说圣灵降临节的一个起头的一个经文呢。圣灵在这个时候充满在门徒身上，他们就是开始开口说别国的语言，然后呢显示他那个时候不是那个舌音是真正说到各地来的方言，让他们一下子就接受到了圣灵降临的一个大能的圣功，然后每一个听得懂语言的，他们来领受。我们说有一个非常有趣的对比啦常常有神学家会这样说：巴别塔，上帝变乱了百姓的口音嘛，
说这个是惩罚这些百姓的骄傲。但是现在在这个时候呢，圣灵降临的时候，也是变化门徒的口音，对不对？但是这一次的变化口音，却是成为圣恩典与祝福福音的工具耶。所以问题不在外在的形式改变，是神有没有在这件事情上施展他的爱跟旨意，有按照神的恩典，那才是最主要、最重要的。各位弟兄姐妹，我们知道人类的感官人类的感官有不同了人类感官不同的知觉，但是看起来我们身体有五感呢，对不对？眼睛、耳朵、皮肤、嗅觉，一大堆的感觉知觉。但是这个不是所有的知觉都在我们身上，我们有时候没有办法去领受。但是当圣灵像风、像火、舌头降临在门徒身上，那个是非常清楚的一个领受。所以这个才看到说，圣灵在门徒身上的时候，他们就开始说别国的语言来。同样的，我们因为这样子，我们可以感受到说，人类因为感官跟知觉领受的有限，所以圣灵就透过我们人很习惯的方式来证明他的能力，像风、像火、像春雨、像膏油等等的。那这些无非是要让人很真正的体验。当然，我们在近代的教会，大家会透过方言的祷告，透过一种被神圣灵同在的一种非常感动的方式，其实也是体验的一种。那个不是目的，那个是一个方法或是一个过程。重点是圣灵要借着这样的形式来做什么工。所以今天在这一个圣灵降临节的节期，牧师要邀请大家一起来认识、承认、来迎接圣灵。刚刚我们提及到了21世纪是圣灵的世纪，那圣灵到底做了什么工？我们要仔细去细查、去了解，到底哪一些教会、哪一些基督徒因为被圣灵的同工，然后完成了我们平常人做不到的事。我们要去细心考察，去领受，去学习，也是把这样的产业呈现在我们的身上，呈现在我们教会的身上。所以这段话让我们看到非常清楚的一个记载，罗马书8章9节。我要邀请在场的同工呢，用同声来念，让我们更加的明确，好不好？一起来。至于你们，既然上帝的灵住在你们里面，你们的生活就不受本性的支配，只受圣灵的管束。没有基督的灵的人就不属于基督。我们在信主一段时间的基督徒都很明白，我们基督教最奥秘的一个教义就是三位一体，对不对？我们很熟悉说圣父上帝、圣子上帝、圣灵上帝。那这个意思在这段经文里面都完整把它呈现出来了。所以他说我们有上帝的灵住在我们里面，那表示我们这个人不再是一个单独个体的一个肉体或是说一个血气的人，或是一个有受肉体限制的人，是因为有圣灵、上帝的灵住在里面以后，我们就不受他支配了。我们有七情六欲，我们有软弱，有愤怒，有嫉妒，或是有仇恨，这些都可能在我们身上没有办法完全脱离。但是一个奇妙的部分是，上帝的灵在我们身上居住的时候，它会让你那个罪性或是负面的血气被隔绝，然后有限的人能做出上帝要你做的事工。所以他说，只有圣灵受圣灵的管束，圣灵在你里面动工，而且又说基督的灵，没有基督的灵就不属于基督。换句话说，三位一体的神就在同时运作在我们的身上，这就是圣灵动工的一个奥妙。各位弟兄姐妹，
所以我们说21世纪是圣灵的时期，因为我们慢慢发现说，哦，原来圣灵的工作是这样的模式啊。以前可能不认识，会拒绝，会排斥，甚至会把它看成异端。原来圣灵的工作在旧约时代，在创世的时代，到现在一直在运作。所以这个我们可以从耶稣他被圣灵充满来看见说，连耶稣一个属这个肉体的形态存在在地上的时候，他也是这样子接受的。路加福音3章22节说，圣灵有形体的降在他身上，仿佛鸽子。哇，这个很清楚的讲说，圣灵好像鸽子一样降到他身上。路加福音4章1节说，耶稣充满着圣灵。第三个也是路加，有人在称呼说，因为使徒行传是路加所写的嘛，路加这个医生呢，他也写了路加福音。那我们把它称呼圣灵的行传就是使徒行传。那这样讲的话，路加已经预先铺排了。路加福音呢，在记载圣灵工作的一个前传的意思。第4章14节说，圣灵的能力与他同在，就是与主耶稣同在。第4章18节，耶稣说，主的灵临到我。所以各位弟兄姐妹，我们到现在这个时代，我们慢慢就知道说，哦，原来圣灵的工作是那么样的自由，那么样的大能，那么样的各地展现。那我们就学习开放我们的心。也许我们以前受过的教导，或是以前的经验跟传统，好像对圣灵不认识，有一点畏惧。但其实你看，主耶稣就是被圣灵充满，才做这么多这个美好的圣工，传福音、上帝国的福音、医治，给5000人吃饱。感谢主。那主耶稣被圣灵充满这件事情，我们很清楚理解，圣经这样记载。但是再来，更重要的是，我们怎么样跟圣灵同工？圣灵怎么样借着我们来工作？那就是更跟每一个人切身有关啊。所以圣灵是上帝第2次道成肉身。圣灵降临了这个字有点切到了。圣灵降临，圣灵在我们身上是他的第二次道成肉身。第1次道成肉身是什么？是圣诞节。以圣诞节为一个标志，因为上帝借着玛利亚诞生，就是主耶稣。圣灵怀孕在玛利亚身上，然后生下来主耶稣。我们把它说，这个叫做道成肉身。那道成肉身在约翰福音第1章记载的很清楚记载很清楚。好，这个是大家很有共识的事情。不过接下来的描述，可能大家有没有一个共识？就是说，圣灵降临节就是上帝的第2次道成肉身。圣灵降临进入内住在平凡的你跟我身上。那圣灵降临节在圣经记载很清楚。那如果我们不把它非常清楚的理解跟接纳，那就很可惜，圣灵降临节变成一个节庆、一个庆典、一个故事，而不是跟我有关啊。记得圣灵借着道成肉身在每一个人的身上，那就是圣灵的以马内利。那这个是第2次道成肉身，圣灵降临节。我们如果从这个信仰的基础去接受的话，那我们就会看见说，哇，圣灵的工作就无限的可能了。圣经在约翰福音14章16节也说，圣灵是另外一个保惠师那新翻译圣经把它叫做慰助者了，一样的意思。我要祈求父亲，他就赐给你们另外一个慰助者，永远与你们同在。感谢主。那因为我们理解圣灵第1次是集中完整在我们主耶稣基督身上，让他完成了这些福音的工作，然后受定十字架，死复活升天。然后耶稣应许说，我要差圣灵降临在你们每一个人身上。一旦圣灵在你们身上，你们要做比我更大的事。那这个就是我们读到第4段经文，约翰福音14章12节。我们被应许要做比耶稣更大的事。
如果我们不从圣灵降临这个角度去讲，你会觉得说这句话到底当初记录的人记错了吗？我们怎么敢说我们做比耶稣更大的事呢？原来耶稣讲的是圣灵在你当中所做的工作，而且是分派各位，分派每一位被圣灵充满的弟兄姐妹。所以约翰福音14章12节说：“我郑重地告诉你们，信我的人也做我所做的事，甚至做更大的，因为我到父那里去。”感谢主，圣灵造访就产生无限的改变。所以，如果从我们这个角度来学习，圣灵降临在每一个弟兄姐妹身上，如同当初降临在门徒身上，他们做了很多圣工，讲方言，行神迹奇事，勇敢的到各处去传福音。今天，如果你接受圣灵，承认圣灵，接受圣灵的造访，你会发现说，你就是一个小耶稣，你就是被圣灵道成肉身的一部分。虽然我们人有罪性，有软弱，不是耶稣一样，他是无罪的身体，当然有他的有限性。但是只要我们完全倒空自己，我们被圣灵所充满，我们那些罪性跟软弱就被遮盖了，就被洁净了，我们所做的工就能改变。最后，牧师要分享一个前几天参加教会这个访问所得到的感动。因为时间的关系我们一共去探访了4间教会了这4间教会，我怕时间讲得不完整，所以我只要讲其中一个就好。燕巢基督长老教会。那这个故事是这样子，我们在5月10号到11号，那个时候疫情都还没来，所以我们就快快乐乐的中会的这些牧者集合，搭一辆游览车，然后去参访这些观摩学习了那个习写错了，用39名来参加。那这一次的参访呢，我们的主办单位非常的有技巧，他认为说我们要去观摩大型教会、1000人教会，这个机会很多，而且有时候不切实际，因为我们自己的教会如果没有达到那个规模、那样的资源，我们只是羡慕嘛，或是说他们有什么样的特质可以学习。不过这次观摩就是以小型的教会、没有资源的教会，他们的成长翻转的见证。它有一个共同的特点，就是圣灵的工作让这个教会翻转。那这一堂礼拜，牧师只介绍一个让我印象深刻我跟谢牧师一起去学习，哇，就真的觉得心中一直阿们。说我们长老教会，我们常常会讲说资源都被都市的教会所垄断了，那乡村啦、郊外的教会啦，人口流失的教会怎么办呢？我们就去参访了这一间燕巢基督长老教会。我们从听到燕巢这2个字那个名字很好听，燕巢但是大家去过的真的很少，因为那边没有什么特别的景点也许最出名的就是燕巢出产那个芭乐出产这个番石榴这样子。那就真的这样，是一个在大都市附近的一个偏乡这个牧师叫做刘怡信牧师这是他们的教堂的外观，看起来拍起来蛮雄伟的其实到里面去不大，范围不大，其实才50-60个可以容纳这是我们当初在户外拍照的照片。这个是刘怡信牧师他在分享的时候充满了一种热情澎湃，就对了，充满了热情。我觉得很少看到长老教会的，特别是在乡下的教会，也是很年轻的牧者，竟然有那种非常属灵的那种热情在分享。他说他是2006年到今年已经多久了？已经有15年的被派到燕巢，因为他的母会就是德生教会，高雄的德生教会。然后他被派来的时候呢，是因为德生教会在高雄算是一个领导性的教会，
他觉得他们有这个责任来认养郊外乡下的教会，所以就派了这个从他们教会送出来栽培的传道，回到这一间支会啊，他们还不是成为堂会哦，在那边接受啊，就是服侍就对了。他就一直供应所有的经费，因为这间教会很少。当时呢，这个刘一新牧师分享说，只有20位左右的老人呢、老人啊，没有年轻人，没有小孩，且多半不识字，甚至有的是有精神上的疾病。那刚好在刘一新牧师在这个牧养的过程当中，许许多多的坎坷挑战都来了。不过慢慢发现说，有一些迹象在改变，因为我们知道，在20年前，全台湾呢大学扩展非常的快，所以呢一些大的这个大学，他们在市区已经没有办法发展了，哇，就挑中这个处女地，就是燕巢，所以连陆陆续续有4、5间大学都盖在这边，包括一所大学啊都在那边，他的医学院。所以呢，他一方面做，但是一方面又觉得好像没有什么起色，心中非常的气馁了。他讲到几点，第一点是说，他的母会供应这个牧者的谢礼，1年这些钱，然后14年，他算一算上千万。如果说以投资的眼光，1000万可以做很多福音事工哎，但是这个传道被丢在这边，那只关心了这10几个、20个的老人，那有没有这样的 CP 值啊？没有，所以一度考虑要把它关掉，因为好像觉得这个硬土没办法做了。前面的一些牧者也很认真，也很努力，但是就是没有起色，有的做了1、2年就离开，最多5、6年。但是他开始觉得说，以他的知识能力，只是做到这边，要么就离开，再见。因为趁这个机会，母会关闭，那也是无可奈何的事。但他讲了一句话，就讲得像我们台南神学院的一个我们的黄章辉牧师啊，他的一个名言呐哈，是台语的，叫做“唔甘愿”，知道意思吗？就放不下这一口气，就觉得怎么会这样子呢？所以他就留下来了。但他用什么方法没有起色？他知道说，我不是靠自己，靠自己根本就没用，要么什么方法都试过了，母会也丢了那么多资源人力来，所以他就开始寻求圣灵动工。他觉得不靠圣灵，用人的办法根本不可能改变，所以他就去寻求一些牧长长辈，成为他们的教练，去学习圣灵，认识圣灵，接受圣灵，圣灵动工。他曾经跑到花莲的嘉密山做黄连兴牧师的门徒，在那边实际操练读圣经，实际操练祷告，实际操练赶鬼，实际操练医治。他说在那边，他觉得读圣经好像是一个非常快乐的事情，1、2个月要读完全本呢，或是3、4个月，那个是平常读了会眼睛涩涩的，想打瞌睡的。所以他就一边精炼，然后又去到屏东呢跟那个和平教会的牧师去学习怎么样带领青年，然后慢慢一步一步。他觉得在这个偏乡的地方最容易做的，因为大家迷信嘛，不可能这个大人要走进教会是很困难的事情，所以他就写了一个公文，好像一般政府的公文一样，写到学校国小燕巢国小给校长。他想说就试试看啦，没有也没有浪费什么嘛。没想到这个校长一听奇怪，竟然有民间的单位愿意来办课后陪读班，那愿意接纳这群很多是单亲的，很多是所谓的隔代教养，那更多的是
外配，因为在乡下，外配比例很高啊。因为外配呢，他还不大认识台湾的文字啊，所以根本不可能陪小孩做作业啊。所以当他发这个公文的时候，那个校长好像发现绿洲一样，哇，充满高兴，他赶快把它复制了，发给每一班的老师。每一班老师看到说，哎，这个不错哦，啊，有人要帮我照顾小孩，帮他们写作业，那还求之不得了。所以又印了这一班几十个，就印了几十张给小孩子带回家。没想到因为这样子，孩子开始慢慢聚集。有的家长呢，平常对教会很排斥啊，但是家长在乡下又很听老师的话。他说：“哇，这个去教会不行哎，但是老师说要去啊，不行，这听老师的话啊，就真的把孩子乖乖的带到，而且不敢进去。刚刚我们拍那个照片，对不对？不敢进去大门呢，连那个外面的围墙的大门都不敢进去，赶快小孩子就离开了。就是在这样那么艰难的环境之下，他觉得不能再依靠母会，这样永远不成长，所以他就到处去募款。”甚至他有一段时间呢，还自己去学习怎么做鸡蛋糕。我们知道很多街头有鸡蛋糕啊，小孩子下课的时候买那个鸡蛋糕，哇，甜甜的、热热的，非常好吃，啊，卖鸡蛋糕来赚钱，用各种方式去尝试。慢慢小孩子聚集起来了，圣灵开始工作。有的啊家人啊，这个小孩子的阿公呢是当机的，啊就生病很严重，那没办法医治了。他就为他做按手的祷告，这个阿公竟然得医治。也有一个好像是妈妈或是阿嬷呢，被邪灵所附身，常常会疼痛，会身体不舒服，他也为他们做医治的祷告。然后慢慢这些排斥教会的人赶走进来了，他要举办那个家长会嘛，慢慢他又邀请了大专生来当这个义工或是所谓的打工当工读生，慢慢的教导这些小孩。甚至他为了让教会里面的音乐人才能够培养出来，他就邀请他的母会一位专业的钢琴老师，雅马哈的钢琴老师，然后教导他自己挑选一位很有潜力的姐妹，说我派你去学钢琴，但是一个条件，你要把学到的回来我们的教会来教导小孩。那个老师的价码是很高的，但是他讲说这个价钱出不起怎么办？这个老师很慷慨，就把它减到最少最少，但是告诉这位学生说，他是一个月好几千块的价值，让他觉得说我是花很多钱来学习的啊。他真的学了1-2年之后，他竟然能够回到教会里面，帮忙带领小朋友、教小朋友，然后自己栽培自己的音乐人才。反正他就是这样子，本来是已经要放弃的人，经过16年、15年，他慢慢看见在那边动工。他们常常要把那个小小的教堂，那些以前教会都用长条的椅子嘛，全部搬出去，然后在整个场地来做青少年工作、小朋友的工作，然后又再把它搬进来，一群大学生都在那边，所以他觉得他越做越觉得有心得了哈。他觉得圣灵在工作的时候，他就不会觉得累，觉得非常非常大的一个信心在里面。感谢主，我们知道说圣灵同在的时候，我们会超越自己的极限，能够成就神所应许的工作。我们下个礼拜有机会能够再分享其他的。我们看见圣灵在各地工作，各位弟兄姐妹，在你身上，在我们的身上，在我们的教会，在我们的小组，是不是我们也愿意开放自己，让圣灵来动工？求神亲自来赐福在我们每一个人的身上。这个刘牧师他讲了一段话，让我很感动。他说：“人在一起不是团队，是心在一起才是团队。”他说：“信徒会有随时会离开，他觉得不高兴就走了。有的人服侍有苦毒、有冲突、受伤了，就像玻璃心也要离开。”他说：“只有门徒
才会一直都在。我们希望圣灵改变我们自己，愿意在教会成为门徒，一起为神天国的福音来打拼。愿神的恩典跟我们同在因为我们为了节省这个网络聚会的时间我们就这个回应诗就不唱了。我们先做一个祷告，然后我们要邀请我们家协中心的代表来做报告。我们先来做祷告。亲爱的父神，感谢你，让我们一起借着圣灵如风如火造访在我们可以感受的一个环境当中，看见神的大能在做工。主啊，求你亲自恩典跟我们同在，让我们知道你的同在是超越时空的，超越人所求所想的。让我们看见神透过圣灵动工在每一个时代的基督徒门徒身上。因为我们的教会也因为接受了圣灵的工作，我们就看见能成就我们自己人力无法达成的事。无论是上帝的圣工，无论是医治，无论是关怀一个安慰，或是教会的整体的行动传福音，都求神亲自赐下你的应许跟恩典。我们感谢你，虽然在疫情之下，我们不能密集的集体来做敬拜，但是求圣灵在每一个网络的环境当中赐下你的恩典跟祝福。我们感谢你，让我们这样的机会能够常常跟主来一起领受你的话语、你的恩典跟祝福。我们这样祷告，奉耶稣的名祈求，阿们。各位弟兄姐妹，今天呢，我们本来是安排的这个家协中心，就台南中会所设立的家庭协谈中心的主日，本来是一个实体的礼拜，邀请大家一起来做奉献，但是因为大家不能实体聚会，所以我们要邀请义璇姐妹，我们教会的青年她在那边当同工来做介绍因为不能实体的奉献，所以我们教会要运用我们的基金来做拨款来奉献。我们现在看一段影片，然后邀请我们的义璇来做报告。亲爱的弟兄姐妹平安，我信主30年，在我国小6年级之前，其实我经历了5个对我很重要的亲人的生离死别，他们分别是我的大哥、妹妹、爷爷、奶奶以及我最爱的妈妈。他们每一个人的离开，对我来说都是一种情感上很大的一种创伤。我长期处在这种死亡阴影当中，我的内心里有了极大的恐惧。这样的恐惧通常会在一些特殊的场合当中，就会让我的情绪失控。我的家人如果没有准时回来，我就会一直打电话找他们。假日的时候，如果我的小孩子跑错图书馆，让我找不到人，我就会找每个图书馆。那还没有找到他们的过程，我就会开始胡思乱想，生怕他们发生了什么意外，诸如这一类的事情。那或者是像我的孩子，他生病了，我就会四处带他们找医生。这样的一些情形，对我的家人来说，无形当中就是一种很沉重的精神压力。他们没有办法了解为什么一些小小的事情都会造成我很大的一种情绪反应。其实每一次不安、焦虑的情形，我都是非常努力的在祷告，但是我的内心仍然不安，所以慢慢的对上帝就失去了信心。我就一直活在这种恐惧、害怕的循环当中，一直到后来我接触了家庭协谈中心，在协谈员个别的会谈以及参加中心团体的课程，在老师和同学之间，我们的彼此分享、讨论和回馈当中，我增加了自我觉察的能力，让我看见了原来自己内心深处对于死亡恐惧的害怕。当我知道问题的所在之后，我就开始在协谈中心的陪伴当中，慢慢的走向复原的道路。渐渐的，我发现我的情绪不再是我的困扰，而且我的祷告也可以体会到上帝的回应。我的生活开始有了平安和喜乐。感谢主引导我来到家庭协谈中心，让我看到内心里面深处的问题，
让我慢慢的离开了死亡阴影，让平安喜乐回到我的家庭里面。我要感谢家庭协谈中心一路上的陪伴，让我走向复原和成长的道路。我可以，相信你也可以。咱台南中会各位牧长、主任弟姊妹，大家平安。多谢咱过去对台南基督教家庭协同中心的关心、带导甲奉献，互这个时间会当伫咱台南做侪来帮助这需要的人。家庭协同中心是一个用圣经的真理甲专业的知识，来咧帮助侪心灵需要欠缺的人，通过因会当伫这个中间得到帮助，来建立因的家庭得到健康。嘛，咱大家做伙来打拼，通过恁的关心、带导甲奉献，互中心有够遐的经费甲气力来帮助这心灵需要的人，互咱大家做伙来打拼，因引来万大心灵健康，佮互伊会当进捌主耶稣来进入伫上帝稳定的国度。过一摆，多谢咱大家，嘛咱搁较关心来奉献、来支持家庭协同中心。多谢大家，多谢。牧师传道。各位长职以及各位弟兄姐妹，大家平安。我是义璇，我现在在台南基督教家庭协谈中心担任社工。谢谢教会让我能够有这个机会，代表家协在这里向大家请安报告。那希望可以透过这个宝贵珍贵的机会，可以让各位弟兄姐妹知道。更认识我们的服务内容，以及家协正在推动的事工。家庭协谈中心是台南中会所设立的机构，那从1978年成立到现在有43年的时间。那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在现在的社会当中，有很多的人其实正面对着家庭的问题。像是婚姻当中夫妻之间的摩擦，或者是亲子关系当中的紧张与冲突。那也有人像是刚刚影片当中的姐妹一样，经历了生离死别，失去了最爱的亲人。而家协的设立，就是希望可以秉持耶稣基督的爱跟精神，透过专业的协谈与技术，来帮助这些在忧伤当中、在困苦当中的人，希望可以陪伴他们一起朝着一个和睦还有喜乐的家庭来迈进。那除了我们的协谈的服事之外呢，家协还有开设课程来帮助不同需求的人，像是今年度有自我探索的工作坊、婚前辅导的人员训练，以及悲伤陪伴的支持团体等等。那透过这些课程的学习，帮助学员可以更认识自己。这些学员他们可能来自不同的教会，或甚至是不是基督徒。那但是我们都非常欢迎大家来参加我们的课程。那大家来到这里，在老师的带领以及彼此的陪伴当中，能够更认识自己、接纳自己，进而学习怎么样善待自己和自己和好。那更重要的是，也能够知道自己不是孤单的在面对自己的困扰跟问题，有大家一起学习跟成长。家协的经费主要是透过众教会兄姐的关心跟奉献。那因为家协的协谈服务是不收费的，采自由奉献的方式。所以如果各位弟兄姐妹能够支持我们，相信我们可以有更多的力量去传福音，来帮助这些需要的人。
那以上是有关家写的报告。那更多详细的资讯在我们奉献主日的专刊当中。那这个会放在教会的办公室。那如果有兴趣的弟兄姐妹可以来教会拿。那如果有任何问题，也可以跟我们联络。那我们今年度的课程也都陆续的在报名当中。那像是投影片上的重新出发自我觉察成长团体，也非常欢迎大家可以来报名参加。那再一次感谢教会给我这个机会，可以代表家庭协谈中心在这里请安报告。谢谢大家对我们的关心、代祷跟奉献，愿上帝祝福大家，谢谢。这是我们一起来奉献，来回应上帝的恩典。请会众起立，我们来吟唱奉献的诗歌。亲爱的宝贵耶稣，你爱何等的甘甜，我的心深深被你吸引，爱你是我的喜乐，一生爱你，一生敬拜你，一生爱你，一生荣耀你，一生奉献，一生不回头，一生爱你，跟随你。会众请坐。报告，在报告之前，我们先来背诵这个本月的金句，记载在加拉太书5章22至23节。我们一起来念：圣灵所结的果子，就是仁爱、喜乐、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实、温柔、节制。这样的事没有律法禁止。加拉太书5章22到23节。接下来报告下周的司礼是李荣谦长老其他的我们请自己来注意在肢体交通方面本主日为台南家庭协谈中心的奉献主日，我们欢迎卢怡贤姐妹来我们当中请安报告，也请各位兄姐持续为家庭协谈中心的事工代祷与奉献。那下主日，我们本来有圣灵降临节的圣餐与洗礼式，我们决定取消来延期。那在本周在今日下午本来有长职大学的课程也来暂停。那本会原定于6月13到14日举办的长职年终灵修会也是情况来做调整，请大家来注意。关于8月8号社教45周年的感恩礼拜及感恩餐会我们还是持续接受报名当中，请各位会众来注意。其他以上我们请牧师来做补充报告。在结束前牧师用投影片来做报告因为在我们周报都已经印好了在昨天呢才按照政府的规定，我们赶快举行这个线上的礼拜。不过有几件
有关线上礼拜一些注意的事情，牧师做一个报告。等一下也会一个影片来告诉大家怎么样在家里面也同心跟实体的礼拜一样哈。那我们做一个报告，就是第一个，小会决议说，因为疫情很紧急，所以暂停今日5月16跟下主日5月23的实体主日礼拜。那到底后来的情况会怎么样演变？我们当然大家都很关心，会看疾管署的公告。那我们再做一个联系，如果有不了解，我们也可以打电话来问教会哈。那我们上班就正常哈。第二个线上礼拜就是运用教会提供的网址，正常礼拜的时间参加网络线上礼拜。那重点，我们的心态是不是你在家只是看一个节目啊哈，而是你也跟实体礼拜一样，专心一起配合整个程序的运行，一起敬拜神哈。那我们有这个网址哈在群组里面，但是如果你这个临时找不到网址，你可以搜寻这3个管道，一个是光研国度的 FB， 还有我的教会 APP 有180几个人加入了哈，可以马上发现。再来是在 YouTube 里面有教会的影音团队的一个专业频道，我们就点进去就可以看到哈。牧师刚刚在这个空档休息的间有打开哈。打开这个网络，觉得效果不错哈，效果不错。当然，我们弟兄姐妹，你如果在观看这个网络有什么意见稍微做一点回应，或者说好像打个招呼说我是谁哈，表示你有看。因为我们现在要统计网络流量或是人数有一点困难啦，但是我们也希望能够做一个记录这样子。那奉献是我们在实体礼拜没问题的事情，在网络就比较麻烦哈。所以呢，参加网络线上礼拜，请我们就是同样在家里面一起奉献。那这张图卡呢，我们会po在网络上，也请大家用着不同的方式。现在是线上哈，或是用那个 ATM 信用卡转账，非常的方便。那如果我们在主日礼拜，我们在家里面嘛，你也用一个小盒子把它装好，也许不同时间你拿来教会，让干事把它收下，把它结账记录哈。那这个很多元，我们在去年有试过很多次，但是现在集体不能来现场的话，更需要这个方式哈。那我们对神的爱跟感恩是不会被这个距离所限制的哈。我相信神的动工，有的教会甚至在网络时代，它的奉献没有减少表示大家对神的工还是一样的支持。那重点是我们周间的聚会、小组聚会都暂停了，怎么办？我们请全体富强的家人能够在疫情时间，每一个小组长、每一个小家长都很努力的去组织，透过通讯软体，我们说叫做遍地足坛，不是在礼拜堂才能聚会，在每一个地方，在网络，大家2、3个人奉主的名聚集，神就在我们当中。那我们操练这一种隔空的聚集也不错。那我们礼拜5有牧师有介绍这个 RPG 的复兴祷告小组。那更适合在网络时代，2、3个人透过通讯软体就可以一起祷告了，最少5分钟，那可以再分享10分钟、20分钟，那更好我们一起建立基督的身体。第5个，我们同样在举行的这个中保代祷的祷告室，因为这样疫情我们也暂时关闭，但是也不影响我们服事的时间。你按照你登记的那个时段，你就在这里家中或者在安静的地方，一起为教会所有的弟兄姐妹来代祷守望。那我们会祷告项目，我们会透过群组来传递。那刚刚有我们代祷的同工也在计划说，这个疫情来了，我们最多的时间就是安静，对不对？我们常常看到网络里面有写到说，就宅在家。以前宅在家是负面的，现在宅在家是变成救台湾的感觉。那我们是不是多时间来灵修跟祷告？所以我们希望能够推动一个，也是像我们的复活节受难周的一个连锁祷告，大家一起为这个事情守望，这个很严肃的事哈。最后一个，我们真的一起为台湾的土地平安、百姓健康、脱离疫情来祷告。我们全体家人在这个时间一起守望、一起关怀，特别是我们有些弟兄姐妹、年老的弟兄姐妹，他们比较不容易透过网络的话，我们需要各小组长、各位关怀的同工，能够用电话来关心，有什么事情就反映到教会这边来，我们能够持续来追踪、来关怀哈。好，那以下有一个短短的影片来分享说，我们怎么样来
配合在家里面线上做礼拜。我们看这段影片，再来做结束。谢谢。亲爱的兄弟姊妹，大家平安。咱对3月15了后，约用2个月时间，咱会暂时性伫厝内底用网络转播来共同礼拜，因为用这种方式会改变，所以牧师有以下几点会提醒。第一项，虽然咱伫厝内底敬拜上帝，依然是全教会的兄弟姊妹伫共一个时阵做伙同心敬拜。所以，咱依然用敬虔的心来敬拜上帝。咱所信仰的上帝是无所不在、无所不知的上帝。用心灵甲诚实的敬拜是伊所欢喜的。第二项，所以咱伫礼拜开始的前10分钟，咱也是会由牧师伫传播中带领大家做伙来祈祷，接续有事情来建造。所以，咱得将圣经甲圣诗事先准备好，全家做伙准备心来礼拜。第三，咱得按照师会的指示来进行礼拜的整个程序。吟圣诗的时阵，如果若方便的人，咱得起立，用敬虔的心做伙来唱。大欢喜，和乐来吟诗，请起立吟全首。启用的时阵，咱就用回应的心，甲师会做伙来启用。耶和华是我的牧者，伊互我倒伫青翠的草坡。第4项，伫奉献的时阵，咱就将奉献的金钱分别出来，咱准备一个箱仔，也是铺满来放这奉献的金钱，听候适当的时间提到教会。也是利用教会所提供的奉献的方式来奉献。我手感要提去教会，好，安尼借互你。来，我小等，我用信用卡，所以我写下来，你直接替我提去教会，好。咱就先把钱献到内底，啊有时间才做伙摕来教会。最后，咱同心接受祝祷，然后默祷散会。亲爱兄弟姊妹，在这个非常的时期，咱更加应该爱专心信靠上帝，愿上帝祝福保守。亲爱的家长们以及孩子们，别忘了每个主日的上午，我们也会有儿童礼拜的转播，欢迎收看。也千万要记得带着你的孩子一起来观看，而且我们有给家长的一封信，欢迎你透过那里能够知道如何陪伴孩子们在信仰上的学习。愿上帝祝福你。
样子做。不过我们也鼓励说不同的单位各小组、主日学、中年团契，还有我们的青少年，都会用自己的模式，透过网络的群组来关怀用什么方式来进行，让我们每一个弟兄姐妹都能够得到喂养跟得到牧养。我相信大家是一个非常成熟的基督徒，怎么样在越艰难的环境，其实反倒会激励我们每一个人的信心。所以更多时间我们在家里面研读圣经祷告，这个是我们在因祸得福，得到更多的祝福祝福大家。我们下个礼拜仍然用这种方式来做礼拜再过来的时间怎么样，我们再做这样宣布跟交通。好，我们把时间来做结束，交给我们的诗会。请会众起立，我们来唱颂龙的诗歌《我的神，我的王》我的神，我的王我要遵从你的名，我要永远称颂你，我要天天称颂你。我们请牧师来为我们做祝祷，一起来领受从神来的祝福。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上帝的慈爱以及圣灵的保守扶持相通，与每位弟兄姐妹同在，也跟在线上、在网络前面每一个弟兄姐妹同在，也让我们在疫情当中更加的信赖依靠主，跟神更亲密的关系，得神的恩典跟荣耀。愿三位一体与每位弟兄姐妹同在，从今时直到永远。阿们。阿门，阿门。我们请坐，我们来默祷闭会。完成了吗？好，我们为每一位鼓掌一下，好不好？